今天带大家来吃莫瑞厨房咯，隐藏在信义区小巷子，我的爱店没有之一，是老板夫妻一起经营的欧式轻食，蔬果汁都是新鲜现打的哦，菜单每周都会更换，有7道菜色组合的晚餐，吃起来分量刚刚好，乳酪饼包着榨菜吃很咸香，新鲜大干贝吃起来好满足，一口咬下鲜甜 Q 弹，鱿鱼也很棒，蛋砖里面放了皮蛋咸蛋，吃起来层次感十足，先喝个浓汤暖暖胃吧。鲜虾的甜味搭着蔬菜，吃起来清爽没负担。手做鸡蛋豆腐甜味超浓郁，终于要开始吃主菜咯。鸭胸的熟度烹